好，各位好，那我是呼叫小黄的创办人。那我今天想要跟各位分享，就是我们最近面临一些问题啊。那在因为我们身为一个资讯平台，那我想谈谈，就是说资讯平台面临的一些监管困境。我想最近这个前一阵子有很多网络创新创的一些议题，比方说线上借贷嘛，或者是说什么线上支付啊，都面临网络银行面临一些监管问题。那其实我们也有遇到类似的问题。我想请问一下各位，有听过呼叫小黄可以举手一下吗？好，好，那这边算蛮多的、哦。那我还大概一半左右，还有一半不知道，稍微介绍一下，我们让大家知道。那为了避免看起来像广告，所以我就快速的讲一下。那我们希望是，我们理念是我们希望能够改善这个找计程车的过程。那我们改善方式是，我们一般在路招的时候，我们不知道这些司机的资讯，我不知道他以前的服务品质怎么样，我对他一无所知，所以这计程车业有很大的问题，就是资讯不透明，资讯不对称。那当然有很多解决方法，像车队啊，可能是个解决方法，可是车队他是他派给你的，你对到底哪一位司机来载，你并不晓得。那他之前服务状况你也不晓得，你永远是被动等他派的。那我们觉得说可能有另外的途径，所以我们就希望说，我是不是能够把这些司机的资料全部建立，然后包含他所有的提供的服务项目，他的车子的照片，他的服务的记录，每个人搭乘完之后都可以给他一个评价。那就像网络的拍卖平台嘛，拍卖平台哪一个商家，他的服务品质怎么样？我们透过评鉴的方式，我就可以了解。好，那我们想解决问题就是，那如果是这样子一来的话，那计程车很多计程车司机他做得好跟做得不好就会有差别。以前的话做得好，没有做得好的动力，因为他做得越好，并不会让他生意越好嘛。好，所以我们希望建立一个市场。那因为有市场机制，它才有竞争跟淘汰，才能效率化，让他们有进步的动力。这样，那另外一点就是，我们也希望让这些计程车司机，他可以有一个更现代的经营方式，这样，而不是说他客源都被别人掌握。那所以我们就设计了一个提供给司机的一个开店平台，那让计程车司机他就可以来刊登。那刊登，那我们提供一个交易的场域嘛，就像道路一样，你可以在那边拦。那在我们这边，你可以拦车，你可以设定条件。那我们会把符合条件的可以载客司机告诉你，这样，那你就可以自己决定说，哦，你要找这个或找另外一个，这样，根据你的自由意志，我们就是这都是根据双方的自由意志来达成的，好。那所以我们的服务模式就是大家就可以理解啦，就是一个单纯的网络资讯平台。好，那就很像是分类，如果用传统服务的话，就比较像报纸的分类广告。好，那你但只是说它是一个很聪明的分类广告，是你可以马上看到附近的是有哪些司机。好，或者说像商店街或美食街，你过去你可以看到所有的服务提供者，这样。那我们身为一个平台，我们可以向这些司机收的可能是刊登费，或是租金或水电这样，但并不是提供这个服务本身里面的费用这样。那用现在的讲法的话，就是跟订房网站非常像。好，那我们跟其他的平台相比的话，我们透明程度是高，消费者都可以自己选。好，那也可以重复搭。过你搭过不错时，你可以重复再找他。那其他的方式是很难做到这样子。好，因为我待会要讲的是法规困境跟这些有关系，所以我必须要先交代清楚。好，所以我们平台理念就是提供透明资讯，提供选择自由，利用乘客的评价，让好的司机被看见，司机可以经营他自己的个人品牌嘛。好，那这边可能有一些有用过哈，但就是我，好。那接下来就是目前遭遇挑战。
这个是有一个时间顺序哈，从2014年开始，计程车那个交通部他就开始修法了，他就把要想办法把我们这个平台的服务方式硬把它写入派遣定义中，好，还有定在一个计程车客运服务业申请核准经营办法里面，当然这个是法规命令，这不是这个这不是法律哈，但是。但是我们发现法律里面定义并不是这样，这是有点违背的，这样，所以他是违反母法做这件事情。那在2015年的时候，监理处又来告诉我们说，叫我们必须下架，要不然就是要把网络功能下架。那说我们这样做会影响到派遣业者利益，这样。那后来我们经过沟通 ，OK， 有解决这个有新闻都可以查得到。那他们结论就是说，我们不准收费，就才可以提供这服务。那不准收费，我就不用做了嘛，我永远没有办法产生永续经营的收入嘛。OK， 那当时我们是免费没错，就继续做，做到2018年，但是我们现在有开始收广告费，然后前面有讲广告费跟服务费，哎、欸，又来交通部又来说我们不可以，说我们违法。那，所以现在就进入法规协商的阶段。那我这边有一些事法性的分析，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根据公路法，这是法律哦，根据公路法哈，第2条第15款，计程车客运服务业是指以计程车经营客运服务而收报酬的事业。但是根据平台经济发展法规哈的这个原则，我们其实是不该被视同是服务那个计程车的服务提供者，我们是纯粹的平台。跟是否收费无关，这样。那所以交通部在那个执法这些这边对派遣的定义的扩张解释，就逾越无法，这样。哎，一分钟，好。那所以说，我们这跟车队的相比之下，他就看到说，使用者车队哈，你跟车队叫车，他是直接派车给你。可是跟我们在我们平台上操作的话，你是刊登叫车条件。我们提供你附近的载客司机的资料嘛，那你自由选择要不要找他，这样，那这个完全不一样。那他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可以曲解成这样，跟前面那个，就是我不知道我们好像挑战到了某些既得利益者的利益了哈。那我这边下做个结论，结论就是说，主管机关现在倾向于不承认计程车这个行业里面可以有搜寻平台存在的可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订房网站都全部都。也一样不行嘛，变成要旅馆业，求职网站也不能了，你不能刊登，你变成人力派遣。那这样子，我们表面上支持网络新创、智慧城市，实际上是消灭任何的可能嘛。那到最后变成只有既得利益者的创新才是创新，新创事业的创新就是破坏，这样。